者林慧琴台北报道。天气冷嗖嗖，大医院急诊塞到爆。医师指出，近期急诊患者较平日增加12%，以流感、心血管疾病患者居多。台大医院急诊医学部主任方振中表示，假日患者会较平日多，而近期周六日患者在较原本同期增加10%，主要是流感、心血管疾病患者，提醒民众注意保暖，减少出门。三军总医院急诊内科主任蓝国征指出，近期急诊人满为患，人山人海，患者约较平日增加20%，包含不分年龄的流感，以及65岁以上容易发生心血管、脑血管疾病，像是有脑中风患者，因为家人未及时察觉，导致到院时已错过黄金3小时，未能以血栓溶解剂救援，复原程度有限，建议若是出现单侧肢体无力、嘴歪眼斜、大舌头等症状，应紧速就医。振兴医院急诊科主任陈振德强调，近期急诊患者约较平日增加10%，流感持续在高峰，还有不少是肺炎、心肌梗塞、脑中风病人，以及一些年长者未能做好保暖，成为低体温患者，直到家人发现叫不醒而赶紧送医，到院时体温只剩下28度左右。台北荣总急诊医学科主任侯崇光则说明，之前急诊人数确实较平日成长，但最近1-2天可能太冷，导致轻症未浮现，只有重症前来，因此反而是减少一点点，以流感、冠心症病人为主，光是流感就占10%。